大家好，现在要为各位提前庆祝中秋节。我们史上第一首中秋节的舞蹈，就是由我们这个林秀霞老师编的，真的编得简单又好跳又好看啊！所以呢，我今天要在翻跳给各位一起看啊。首先跟各位分解我们前舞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。好，以上是我们前舞的动作。好，我们再一次预备，1、2、3、4，右手伸，5、6、7、8，右并左并右转一圈，摆个 pose， 左转一圈，摆个 pose。好，第一段4个8拍，右脚踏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边3、4，左边7、8，右斜前，左斜前，退，摸心，退后4步。啊，以上4个8是我们第一段的动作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，退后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二段，好，做一个右脚前交叉纽约步，1、2、3、4，滑轮步，换边3、4，滑轮步 ，sport turn，转圈。sport turn， 转圈，好，交叉2个，好，双手呢向下弹指，拿到上面，然后化开退4步，好，最后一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以上是我们第二段的动作，4个8拍，北 N 纽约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 sport turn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间奏2个8拍，很简单，右边划船，1、2、3拍，2、2前进，1、2、3拍，退2、3拍。好，再重复前舞的动作。好，以上是我们林秀霞老师编的就是情人恰恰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还有一个结尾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停。好，4个 pose 哈，双手高，白的，黑。然后在第一次的时候呢，有4个 pose， 1个、2个、3个。4个，还1、2、3、4，好，你可以摆4个 pose， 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好，各位呢，以上就是我们的情人恰恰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大家。